车没停在路边吗？没有，这是门口没地方停，然后又绕到写字楼那边去停的。哦，没事没事。脱水的时候，对吧？对，脱水时候洗的时候，它转的时候会有一种摩擦的声音，我不知道这个有没有音。摩擦的声音。现在没有了，你反过来，反过来。现在没有。我那时候给你拍视频里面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听到。是脱水脱不干？脱得干，但是声音大。你看这个已经洗衣机转过来了，已经，其实我放这真的就是声音。你为什么要垫这个脚垫呢？就是因为之前垫其实没有用，之前不垫的时候也是一样。不能垫脚垫。不能垫脚垫是吧？对，你这个瓷砖太滑，你要买那种厚一点的，差不多这么厚的那个一整块的。其实它材料跟这个有点类似，但是比这个材料要好。然后铺整块的铺在地上，不要垫这种大象腿，大象腿把它的重心加高了之后，它反而会效果会更差。啊，这个到时候把它拿掉，在淘宝上买一个大一点的，把这个4个角全部可以一整块大的铺在地上。OK。啊，那个叫防，也可以叫防静音贴啊。防什么？防叫什么？啊，静音贴，静音地垫。静音地垫。对。但是它洗衣服的时候，比如说我们用一个什么，它洗出来它其实也没有那么干哎，脱水。然后还要再加一个单脱水才行，好像。可能是不是因为它这个水洗衣机就是震动了之后它转速就上不来？第一个它转速起不来，达不到高速，它是脱水脱不干的。还有一个就是第二个它找不到平衡，它也不会上高速。然后你现在我需要衣服来试，空桶是试不出来的。OK。多一点的衣服，要厚一点的，这种单个的是试不出来的。好的。比如传单啊、被罩啊，这些都可以。厚一点的。一个传单可以吧？传单行。这种大象腿其实是滚筒洗衣机是不需要用的，因为它是上排水的。啊，可以。直接脱水吗？把打湿之后来单独脱水，先调快洗啊。其实这个问题已经有好几年了，好几年了。对。只是我们一直忍着没有。那有没有注意过，就是特别洗传单被罩的时候会脱不干，然后晃动特别厉害？都差不多。都差不多啊。对，我们洗一顶衣服也是这样，你不会塞的太多对吧？对，我们平常洗衣服它也震得很厉害。让它打湿之后，然后我们按单独脱水。好的。等会儿看一下啊。我感觉应该什么都有。现在调单独脱水。然后刚好那天我坐在那儿，刚才洗衣服的时候，很响，然后我抖音上搜一下，刚好搜到你的抖音上有这个，刚一看是南通的，也是搜到这个西门子吗？我是搜的什么？我是搜对，应该搜的洗衣机吧？我看一下，具体搜什么东西我忘了。刚好搜到这个南通的。对，我搜的西门子洗衣机脱水时，咣当响。这上面就是你吗？南通的。他说晚上说售后很多西门子售后会下报价。其实我们也不懂。其实都差不多，因为他们要走公司嘛。那比如说总离器坏了，你这儿有总离器吗？有。你带了吗？有。它这个转速我感觉也是。一开始会慢的，它找到平衡之后，它才会上高速。我们这个感觉速度就不是特别高，就是哪怕最高的时候，震的也非常厉害。
我现在能感觉到整个机器都在晃。对，现在已经开始晃了。它刚上高速也就一会儿，也就几秒钟吧，可能10秒钟吧，就下来了。对的。正常是这样子嘛，但是如果说它好的话，应该不是这样子的。好的话，一开始也会有一点点。我是说它那个上那个高速，上高速的时间比较短，持续时间比较短。因为像这个的话，现在它就你能看到这个四线道，它是大部分是偏在一边的，对不对？好。最后呢？好，知道了。对。开片子。昨天我们在左岸天津那边那个。我知道啊。